Hello，大家好，我是 Dr. Lee，今天要跟大家聊一下如何去缓解打呼的现象。那我们为什么会打呼呢？主要是因为空气进入呼吸道通道过于狭窄，产生震动，所以就会产生打呼的声音。主要原因在于我们舌头肌肉腘舌肌，它的连接的起始点是在我们下颚的前方底部。当这条肌肉收缩的时候呢，就会把我们的舌头往前拉。当这一条肌肉的张力下降的时候呢，它就很容易往后去压缩到我们的气管。这时候气管的通道变窄，空气的流速就会加快，所以就会产生一个震动。这时候就会造成打呼的声音。那比较容易造成这个呼吸道的狭窄，主要有4个原因。第一个，如果你有鼻塞或是鼻中隔弯曲，当我们在睡觉的时候，由于鼻子的通道没有办法吸进空气，这时候就会用口呼吸。睡觉的时候很容易把嘴巴张开，这个舌肌往后压迫呼吸道，造成这个呼吸道的狭窄。第二个原因可能就是因为中枢性脑干没有办法好好的去控制这一条腘舌肌肌肉的张力，造成这个肌肉张力松弛，它就会往后移，压迫到这个呼吸道的空间。第三个原因呢，有可能就是因为肥胖的问题，造成我们的软组织过度的增生，压迫到这个呼吸道，造成呼吸道的狭窄。第四个原因，牙床过度狭窄，有可能是因为饮食习惯所引起的。如果今天你是鼻子通道的问题、肥胖的问题，或是你的牙床结构的问题造成打呼的现象，这时候我就会建议你去找专业医生咨询。那另外，如果说打呼的现象是因为鼻子通道的阻塞，睡觉的时候嘴巴会张开来，你也可以透过鼻贴的方式把鼻腔的通道撑开。再来就是利用胶带把嘴巴贴住，避免嘴巴张开来。这时候强迫自己用鼻腔的呼吸方式，也可能获得一些改善。如果是中枢性的问题的时候呢，建议几种方式来去改善。第一个建议的方式，睡觉的时候我会建议尽量要侧躺。当你在仰躺的时候，舌根的部分它就会直接挤压呼吸道，造成呼吸道的空间狭窄。所以当你侧躺的时候，重力挤压的因素就会获得一些缓解。第二点，睡前5分钟，尽量把你的舌头顶到上颚的位置，自然的往上顶，腘舌肌就会把舌头往前拉，呼吸道空间放大。第三点，也是在睡前你可以运用的一种方式，主要是在活化我们的脑干、眼脑的部分。第一个动作，正常的吸气以后，每隔1秒钟发出哈哈哈的声音，持续的时间大约是30秒钟。透过第10对脑神经调节呼吸的速度，让我们的呼吸的速度放慢，间接的放松舌肌的张力。第二个动作呢，正常呼吸以后发出啦啦啦的声音，持续的做1分钟。主要我们的舌头顶住了上颚，这个动作也是最有效的训练我们腘舌肌的张力。再来第3个动作呢，做30秒钟，吐气的时候我们发出咔咔咔的声音，训练我们的咽喉关闭的动作，活化到第9跟第10对的脑神经。所以基本上你可以在睡前连续做这3个动作，提升我们舌头肌肉的张力，保持呼吸道的畅通。好，那今天就跟大家介绍到这边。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订阅、按赞、分享。我是脊骨神经医学博士李胜嘉，我们下次见，拜拜。